注意看，这位健美运动员因尴尬而几乎丧失理智，拼命想要继续比赛，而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刚刚被一个真正的行走的大胖子给放倒了，这就是埃里克。更令人熟知的名字叫做黄油豆。他和詹姆斯·汤普森之间的比赛曾被大肆宣扬为一场肌肉和脂肪之间的终极较量。从比赛一开始，你就能看出会有什么事情发生。汤普森第一次觉得自己没那么大一只了，尤其是因为埃里克的一条腿差不多就跟汤普森的整个躯干那么粗。汤普森唯一的优势就是他的身高，这让他能用刺拳将这个黄油豆挡在一定距离之外。但埃里克那个著名的过顶重拳，巨大的威胁，这也是这场比赛的看点所在。仅仅互相打量了10秒钟左右，这个埃里克就冲了出去，把这位健美运动员撞倒在地，但并没有打出有力的击中，只是擦中了汤普森的鼻子。裁判过早的终止了比赛，这是个错误。现在所有胖人都会说，脂肪战胜了肌肉。Shoot.